流口水了，流口水了！哎呀！喜欢吗？喜欢吗？哎呦，我真丑！哎呦，真是够臭的。真好玩，给你看食蚁兽。对，食蚁兽。它的尾巴非常大。对，你看它的嘴，你看它的嘴，哎，你看，它来了。哎呀呵，这叫铁栏杆，铁栏杆。来给你跟姐姐要开进去了，那边可是大狮子，开进水火山。大犀牛呀，它吃叶子的，吃橄榄的。看什么？一点对，你让它吃。哎，对，好了吗？太可爱了！打地主时候打的这玩意儿。天哪，这么大个儿，真好看！